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gomarkets 每日财经快讯。 gomarkets 一站式全中文服务，为您的交易助上一臂之力。今天是9月20日，星期五，我是 Mike。 首先我们还是回顾一下昨天的金融市场整体情况。那么澳洲股市呢，在前一天晚上美国降息的利好刺激之下，昨天整体是上涨大约 0.4%，再次爬上了6700点大关。中国方面，上证指数和深圳方面也均有不同程度的上扬。上海方面呢，上涨大约0.3%，深圳上涨大约1%。欧美股市也同样均有小幅的上扬，英法德欧洲国家平均涨幅在0.2%至0.8%之间。美国三大指数呢，则基本上是原地不变，上下的变化呢，均在0.1%以内。股市以外地区，黄金价格稳定在$1492附近，而比特币的价格目前也没有变化，报价是$10200。石油从最高峰的$61呢，是目前稳定在了$58.7附近。那么在今天的热门话题中，我们首先要来聊一聊的呢，就是这个我们说的外汇市场里面啊，很多大家会觉得呢，这个澳元目前已经和美元创下了10年的新低啊。那么最近我们有一些客户和朋友给我们打电话，说到呢，非常担心啊，这个澳元和美元汇率太低啊，所以呢，如果是从澳洲出国旅游的话呢，这费用是不是会很高？每次遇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呢，我都不得不跟大家解释一下啊，就是虽然我们知道呢，澳元和美元的汇率目前是过去10年的最低记录，但其实啊，不仅仅是澳元，包括了比如说人民币啊、欧元和英镑。和美元的汇率呢，也都是过去不是5年就是10年啊，甚至于像英镑是过去20年的最低。所以如果我们是从澳洲出国玩的话呢，其实只要避开两个国家，就是美国和日本就可以了啊。因为我们知道呢，澳元和日元的汇率和澳元和美元的汇率呢，目前的价格的确都比啊过去2年是高了15%左右。但是如果我们是去欧洲玩，去英国玩啊，或者说呢是回国，或者去香港，那么兑换那些当地的货币的话呢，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变化啊，大家都是下跌了，无非就是呢50步笑100步而已啊。所以说呢，这个在出国旅游上，大家尽可以放心啊。大部分的地区其实呢，和美元汇率相比的话呢，那些国家呢也都在跌。那么如果我们回到投资上来说，如果让你来选择啊，比如说是像澳元、英镑、欧元这三个跌的最多的货币，我们会选择谁呢？我个人呢会比较喜欢英镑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啊，刚才说到呢，这个澳元呢和美元的汇率目前是10年最低啊，但是呢，英镑和美元的汇率目前创下的是1999年以来的最低记录，也就是接近于20年的最低啊。那么这个喝酒的话呢，10年和20年还有差别呢啊。当然了，我们也不是买酒啊。更重要的一点呢，是影响澳洲经济的很大程度上呢，是中国经济的放缓。但是中国经济放缓对于英国相对来说影响不是太大，因为英国的第一贸易伙伴是欧盟国家啊，包括呢另外就是美国，所以说。从经济影响的程度上来看啊，中国经济放缓呢，那么对于澳洲的影响是巨大的啊，对于英国的影响相对就会少很多。而且现在呢，虽然退欧反反复复持续了接近于3年，但是实际上来说呢，应该说对于英国的就业和 GDP 呢，没有产生巨大的负面影响啊。可能大家会觉得啊，这个硬脱欧或者说无协议脱欧会对英国产生很大的伤害。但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的话呢，大家已经逐步接受，特别是心理上接受了英国将会退出欧盟这么一个情况，所以英国的经济并不会因为真正退出以后改变太多啊。所以说呢，我们说到两者相比呢，取其轻啊，这个同样是受到退欧包括中国经济下滑两个负面影响，看谁的影响更大。从情况来看，那肯定是澳大利亚受到的负面影响会更大。所以说呢，从长远情况来看，从至少在现在啊，英镑20年新低，澳元和美元10年新低，但是英国的潜力应该说啊，相对来说受到的伤害会小很多。所以
要我来选择的话，那我觉得英镑是我们在未来6到12个月可以重点关注的产品之一。那么今天再来说第二个话题，就是说一说这个有关市场以外的职场话题啊。我们在澳洲工作的华人呢，经常会说到一个叫做职场天花板的问题啊。很多人担心啊，这个在老外的公司啊，不能叫老外，应该说是我们是老外啊，应该说澳洲当地的公司工作的话呢，很多的亚洲的这个留学生也好，或者说是员工也好，都会呢担心自己呢遇到一个职场天花板。什么叫做职场天花板呢？就是呢这个看上去呢不存在，但实际上呢又能够这个有一定的高度，大家会觉得同样是能力相等的人，可能当地人呢上升的速度升职的速度要超过呢亚洲或者说华人。那么这个说法呢，从我很早18年前来澳洲读书的时候呢也存在。说到你即便是大学名牌大学毕业，工作努力勤奋你也永远呢成为不了比如说是当地公司的高层或者怎么怎么等等。一开始呢我会觉得这是不是因为歧视的问题。后来我在不同的当地公司工作之后呢，发现很多时候呢它真的还不是歧视。举个例子，我们知道呢只要有人的地方呢就有八卦。那么员工在休息的时候呢，当地人一般聊的话题比如说像是澳式橄榄球、板球比如说是这个做饭节目，或者说是这个其他当地的一些花边新闻很多这样的话题呢咱们华人很多时候呢是插不上话并不是说我们这个说是不能说，因为我们平时对这些体育运动或者电视节目不感兴趣，所以说没有办法加入到这些话题中。那么时间一长之后的话呢，那自然而然这个亲近度亲密程度就不如当地他们整天聊八卦的这个我们说的呢更有亲密度。那如果你是一个老板，手下有两个人，如果是能力相近的情况之下，你势必会选择一个呢和你兴趣爱好相近相同的有共同话题的。这并不是因为歧视，更多的方面呢是因为交流上的方便所以其实呢由于这个文化上的差别，导致平时这个人际关系中点点滴滴日积月累之后会有形成一定的差别那你说我真的是为了维护人际关系天天逼着自己看橄榄球看板球行不行？也行。那你这样累不累？我是觉得那其实我觉得这所谓的天花板在最近的20年其实呢是越来越少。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知道最近20年中国经济飞速发展，并且有大量的高质量移民来到澳洲，这些移民大部分呢是带着技术、带着钱、带着家人过来的，就创造了一个单独独特的市场那么抛开现在政府工作以外，政府职位以外呢，绝大部分的上市公司包括私营企业都专门成立了一个华人部或者是中文部来服务这些特定的客户群体那么其实对于私人公司来说你说他们最终是为了什么？还不是为了利润，让公司赚钱所以说说到底在老板看来，谁能够给公司带来最大利润，谁能够给公司带来最多客户，那他毫无疑问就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所说的天花板，很大程度上来说，如何能够突破，就是取决于员工自己需要有一定的，我们叫做呢，核心竞争力，就是你有别人没有，别人很难取代你的那些能力一旦你有了这些技能，那么我相信的话呢在你不看板球不看橄榄球，你也能够得到公司的重用那所谓核心竞争力可以在不同的方面体现，比如说分析能力特别强，或者说协作能力特别强，或者说客户资源特别多，都可以成为一个核心的竞争力。我们说的核心竞争力就是呢，当你工作5年10年之后，别人依然无法取代你的位置，或者很难取代，这一点叫做核心竞争力。我想在任何一个岗位，一旦我们有了自己的核心竞争力，那么上方的天花板就很容易被穿过好了，以上就是我们本期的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
另外呢，如果您想报名参加我们在这个星期天墨尔本北区举办的华人精品讲座，欢迎您通过视频链下方的链接在线报名参加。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